海米台风逼近，台风中心可能会从东北角的地方登陆，那么是否会达到停班课的标准？带您看到中央气象署它是公布了台风的暴风侵袭几率，其中最高可以看到是出现在基隆市，是达到了98%。另外台北宜兰紧接在后，新北市呢则是96%，桃园也有95%，一共是有8个县市暴风的侵袭几率都超过90%。台风逐渐的逼近，预估在周3、周4是最靠近台湾，尤其是在大台北地区还有宜兰是首当其冲的。那放台风假的标准又是什么呢？根据天然灾害停止上班上课的作业办法来规定，风灾基准为台中的这个平均风力是达到了7级以上，或者是在这个阵风是达到了10级以上，或是各县市评定达到350毫米以上的降雨等级的时候，才会达到停班停课的标准。如果放台风假，公司还是要求你正常去上班，你可以不去吗？劳动部他就说了，台风假并未纳入相关的法规，也就是它不是一个假的概念，因此雇主仍可以要求劳工要出勤，但是劳工出勤可以视情况，如果你出勤的路上是不安全的，可能有危及性命，可以行使叫做退避权，雇主理当也能不知悉。但是如果非得要你出勤上班呢，那薪资又该怎么计算？如果当天工作，你就要正常给薪水，休息日就要依加班费来计算。如果居住的地方和公司县市的停课标准又不同步的时候，只要你通勤的地方是有经过县市，是有停班停课的话，即可以要求不到班。但是如果劳工不出勤的话，这个雇主也不宜扣薪。以上的权益也提供给您参考。